巴基斯坦野生修理厂从不缺乏硬核操作，30年车龄的中巴从中间切开，延长2米，又是一辆全新大巴车。如此狂野的改装，估计也只有老巴们比螺纹钢还硬的八字才能驾驭。车内座椅仍保留着50、60年代的复古风格，很显然，这是一辆彻头彻尾的魔改中巴。先将车内座椅全部清空，便开始了钢板切割，以缺枪从内向外慢慢切割，几乎笔直无误。师傅的手法精准的令人惊叹。随后用小推车将后半截车厢缓缓拉开，动作中可以明显感受到车厢的轻巧。回望原车大梁中间同样被切开，但切割位置略微错开，弱点被巧妙分散，这样后续焊接时的整体强度就不至于一碰就碎。接下来便是确定车厢延长长度，并用角钢进行对接。至于这样的拼接强度能有多少，老铁们自行脑补。除了车身框架，最重要的还是大梁的处理。当地常用的大梁钢板被切割成合适角度后焊接在原位，客车部分仅用单层钢板，远不如货车那般多层叠架。与此同时，外侧铁皮的安装也在同步推进。说白了，这不过是一层薄薄的铁片而已。其实我感觉这种状态下的铁皮还是越轻越好，毕竟你不能完全确定大梁的承载能力，所以造车从来都是一个系统性工程，每一步都要考虑车身潜在的短板。外层铁皮铺设完成后，下一步便是车内地板的安装。这里使用了厚实的钢板作为地板，因为毕竟要承载乘客，太薄的话踩上去就不踏实。车内增出的空间自然少不了座椅。传统钢架座椅全程由当地师傅手工打造，保证外形和原装一模一样。很可能这家汽修厂本身就是半个生产厂家，因此对客车的升级改造游刃有余。车身延长部分还需安装2扇玻璃窗，根据窗户尺寸推算，车内大约增加了3排座位，1排4人，总计可容纳多出12名乘客。既然车身在改造，不顺手做一遍油漆保养似乎说不过去。先将原漆打磨干净，从表面状态能看出以前用了不少腻子。与此同时，车内座椅也要抓紧焊接固定。这些钢架座椅硬得惊人，不光结实，说不定对肾结石都有奇特效果，硬核程度完全不输任何现代座椅。随后全车重新刮腻子是必不可少的环节。老巴造车的习惯是新车刮的腻子甚至比旧车还厚，这层厚腻子不仅能修平铁皮的薄弱，还能增强整体刚性。天花板也铺上了木板，增添几分复古韵味。喷漆颜色保持原车风格，几乎看不出改装痕迹。要不是知道这辆车被彻底改造过，坐在里面的人大概根本察觉不到异常。不过敢做这趟乡村客运的人，不光胆子要够大，关键是八字要够硬。因为你永远不知道这辆大巴在颠簸的乡间土路上会不会突然发出一声铁骨摩擦的惊响，然后瞬间解体。